外皮酥脆，肉质鲜嫩，一刀剪开，清脆的卡滋声响起，乳鸽的香气扑鼻而来，还有主厨特制的盐椒前蟹，宜工中餐厅虏获秘密客的胃，摘下米其林三星七连霸。新进一星餐厅 A， 披上象征荣誉的厨师袍，再上台颁奖。一星名单今年一次暴增41间，其中有10间新进餐厅，像是以当代精致法菜厨艺诠释中华料理风味的 Shirken。用在地新鲜食材重塑经典法式料理的 sense， 有着多汁脆皮乳鸽腿和炭烤佐贺和牛，以日本料理闻名的 Aika 都是首次摘星，成功跃升星级餐厅。米其林完全就让这个所谓的新秀有很大大大的发挥，让真的所谓的私厨餐厅今年也有入选为一星。除了一宫外，台中的新加坡菜 JL Studio 与台北新派台菜泰瑞也成功连庄。至于二星号称全台最难订的法式餐厅肉再度获奖，只是宣布将退休的名厨张振成并没有现身颁奖。其他像是红部首牡丹、沃达尼斯磨坊和 Roji 也同步蝉联二星。台南只是甜甜的味道，也让甜的味道让它有层次感，然后让所有的蜜炭能够感受到这特色的料理能够呼之欲现。只是几家欢乐几家愁，蝉联6年的教父牛排等餐厅都掉星没能获奖。另外，美食之都的台南摘星又一次梦碎，沦为遗珠。TVBS 新闻主播洪林玉成、李仲瑜 SNG 小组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